彤彤，回来洗脚睡觉了，快点儿！泥人不许拿屋来，脏死了。来了。习习古风，文风止语，将恐将惧，惟余于汝。将安将路，如转气语。习习古风，文风止语，娘，将安将乐，娘，习习娘，眉山飞闻，无常不死。娘，万恶大德，娘，无品任。将恐将至，至于汝。将安将乐，至于汝。眉山飞闻。梁公曾任大理寺平事，孩子丢了，咱必须找，否则就叫人走茶凉，传出去不好。夫人，别生气，夫人，我能问一下，你最后一次见到孩子是什么时候？我不知道，想不起来了。你一定要帮我找到孩子的下落，我求求你了。夫人，冷静一下，夫人。父亲生前在大理寺干了一辈子，你们欠他的。老梁家4代单传，不能绝后啊！彤彤，快回来吧，娘好想你。我的孩子，让开！我的孩子。夫人请节哀，我们一定严惩凶手。彤彤，你这一走，娘也活不下去了，你回来呀！哎，你别生气了嘛。那只野鸡是我用来做标本的，你凭什么吃了？难得找到品相这么好的，真讨厌。哎，双叶，你们就是缺了只鸡嘛，我赔你只鸡呗。去死！哎，双叶，哎，我发誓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你也知道我很容易饿的呀。双叶，卖泥人儿！哎呀，哪有泥人啊？哎，双叶，你别生气了，我送你个泥人儿。我错了，我发誓再也不贪嘴了。前脚听见孩子叫娘，后脚出门，孩子已经变成泥人了。你说有多邪吧？今儿一听说呀，我立刻就把孩子藏那些泥人啊，二位慢走啊，不送啊，拿出来给烧了。你们也赶紧的吧。真晦气！哎，我听人说啊，那些人形的玩意儿容易被邪灵附体。哎呀，赶紧的，都砸了吧！是啊。哎，各位，真不能留。是这样的，我们店老板娘是前后6方出了名的仗义。而且我们店里人多阳气重，所以说我建议呢，就是大家把这个不需要的这个摆件、泥人都统一拿到我们店里来，让老板娘统一销毁。好主意，不错，这主意怎么样？这主意不错。哎，大家快去拿吧。哎，对，走，快去。前辈，年轻人嘛，没有危机意识，集中销毁呢会浪费大家的时间。所以呢，我们应该早发现、早解决，
各自在家里面销毁才对嘛，这样才能永绝后患。各位慢慢吃，凡社永远欢迎你们的光临。哎，谢谢老板娘，直接给我也可以啊。是了，赶紧回去吧。哎，走，回去吧，回去吧。想诚心害死老娘啊？这事儿你怎么想不明白呢？啊，咱们呢先暂时把这些东西收起来，等风头一过了之后再拿出来卖，到时候货又少，咱们卖价又高，多肥的外快。你敢？我告诉你，这种东西以后不准进我的店。这种钱你也敢赚？你脑子进水了你！哎，这有什么好担心的？你还真的是女友杀人呐！哎，你别听风就是雨，你好好想想。哎，如果我是那女友，我哪天发现自己能动了，早满世界撒欢去了，谁还有闲工夫杀小孩啊？再说，如果真有那种邪术能操纵女友杀人，干嘛不用你捏个军队到处攻城略地去啊？你以为秦始皇造那个兵马俑是干嘛使的？我怀疑秦军统一天下就是使用了这种邪术。幼稚。那你觉得，厨房里挂的都是辣椒仙子，还有大蒜大王？啊！你后面那花盆里还有花妖呢。总之你说吧，如果不是你有杀人，还能是怎么回事？当然是人杀人呐，很简单啊，先把人杀了，再裹一层泥巴，然后装神弄鬼的搞一些花把式，就能把你们这些人吓成这样。我不管，给我把这些烧了。你确定啊？确定啊。好。哎，凡社古着大甩卖了啊！这些都是名人之物。哎，青楼名妓亲手做的玩偶，望桃花了啊！这是前朝才女家里的摆件，摆在家里文思如泉涌了。世间仅此一件，时不再来了。哎，大哥，哎，这位大哥，过来看看。哇，这可都是高级地摊货呀！我不买东西，不买东西，我找人。哦。你找人啊？你找谁啊？这票我都熟，我是这儿老大。我想问一下，黄三炮在吗？哎，你找他呀？找他去大理寺啊？这儿是凡社。我刚就是从那儿过来的。府上人说他去办案了，还说兴许这儿能找到他。找他什么事儿啊？我可以帮你转告一下。是这样的，今早我一起床就发现孩子不见了，这到了中午孩子还没找到，我去报官，可是官府不受理，还说让我自己好好找找。我想着三炮认识的人多，说不定能帮我打听打听。你家的孩子也丢了？这样吧，我看见黄三炮的时候我会告诉他的。不过你也别着急，你再挨家挨户找找，说不定孩子就是顽皮到哪儿去玩了呢。你这儿来往人也多，你也帮我多留意留意吧。行，你放心吧啊，有消息我通知你。好，谢谢。哎，你真不看看东西啊？不看了。哎，你真不看？三毛，四娘来了！不，哎，有大客户下楼了。大客户，哎，这摊你帮我看着点啊！我还干活呢，分你一成。嘿，你要买吗？掌柜的，客官您好，吉祥如意，好运相伴。客官，您看需要点什么？随便来点吃的，越快越好。好的。吃的？好的。哦。啊。幸福终身，健康如意。那个，这位是我的大客户，挺卖力的呀，今天。给起钱来跟不识数似的。这2天光打赏就够我撑到年底的了。出头了，好好干。快点啊！来啦！清炖牛肉面，请慢用。这是我精心为您准备的。多少钱？300文。哦。哎，300文一碗面，牛肉贵不行啊！不要挡着我发财。哎呀，
那泥人的案子听说没有？我看不去，我现在除了赚钱哪儿都不去。不去啊。好。这位客官，要不要再点点什么？我们这里还有很多好吃的，最重要的就是价格公道。您看看。我们这是私房菜，不需要看菜单，是吧，客官？哦，我这就够了，谢谢啊。祝您好胃口啊！哎，健康如意。哎，客官，哎什么哎呀？诚心捣乱是不是？去不去？不去。不去别想发财。哼，不发财就不发财。哟，还想打人？打人了！大理寺卿打人了！李少卿，看看哪些家具趁手，先把账结了，一会儿往死里打，砸坏几样赔几样。好的，算你狠。哎，去不去啊？有明案。哎，老大，我全查清楚了。我跟你说，那么冲啊！啊，不是，离远点说。我这都是他娘的。骂什么人啊？不是，我这都是孩子他娘，在我身上蹭的鼻涕眼泪啥的，所以身上都是胭脂味儿。不是，我查清楚了，知道吧？我在这个孩子他娘哭婚之前，我就已经问出来了，他这个泥人在哪儿？去，在哪儿买的？我知道。结果那个商贩我认识，知道吗？他肯定是凶手。怎么说？我跟你讲啊，就是他过去，就是他在3个月前吧，他那个孩子啊生病死了。这个孩子呢跟那个孩子呢长得差不多大，所以说呢，他估计看人家孩子和和美美的嘛，又悲痛又眼红，一时脑子不清楚，就下了毒手。不，我看你脑子不清楚吧，被胭脂糊住了，赶紧把这身衣服洗了。不是老大，我分析的不对。去，洗。不对吗？不是，在这洗不花钱吗？去。啊。来官兵了，啥都啥的啊？这要这个什么事儿啊？看看。啥？泥人复活？说是近日连续有孩童被害，让百姓交出家中泥偶待查。还有这种事？我们走吧。哎，去那个泥人贩子家。我准备好了。去什么去啊？就这会儿功夫，东市又死了一个。跟我走，去现场。现场都被销毁了，人家请了法师，当时孩子就被火化了，咱还去干嘛去呢？我说你胡说什么呢，黄三胖？看到了吗？就他说他刚刚从现场来，就知道胡说你。我说的都是真的呀，四娘。你们果然都在这儿，找你们半天了。那男童的尸体我已经验过了，死因是窒息，在口鼻的深处没有异物的残留，应该是死后才被裹成了泥人。还有东市那个，我赶过去的时候，他的家人为了辟邪，居然当场把孩子给火化了。啊，就在刚才。我说什么来着？三炮，你刚在洗澡啊？洗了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大理寺黄三炮，长安城人气小王子炮哥，岂是浪得虚名？别废话，到底怎么知道的？我刚才泼洗澡水的时候，有7、8个人过来跟我说这事儿，然后东拼西凑的，不就知道了？无他，耳尖罢了。那炮哥能去长安了吗？走吧。萨摩多罗，走，跟你炮哥去办案。老大请。炮哥，冤枉啊，官人，我啥都不知道，为啥抓人啊？总得给个理由吧？冤枉！住手！冤枉！李少卿，我等正在捉拿泥人案的罪犯。哎呀，冤枉啊，官人！小的昨天晚上家里进了贼，丢了好些粘土，可是官人们不听我解释，非要把我抓走啊！这李少卿，我等刚刚查过，这人昨日刚进的货，今天就丢了2大袋。现在眼看事情败露，有贼喊捉贼，
把他抓回去审问，定能解案。也就是说，动机明显，罪证确凿喽。动机是他嫉妒别人家过得好，罪证是不知道原料被谁偷走了。案子分析得不错呀，炮哥。把他放了吧。啊，是，走。带我们去看看放原料的地方。好的，官人，就在前面。昨晚你有听到任何响动吗？昨天白天吧，生意不错，我那一时高兴，提了些酒回来，就和妻子呀喝了点儿，早早的就睡下了。哼，卖泥人儿真能赚钱呐！哼。这么个袋子，能把一个孩子包裹进去吗？应该差不多。丢了多少？丢了2袋，都是上好的紫泥，长安城只有我才用。哎，那么说，不会再有命案发生了。收摊，土遁。干嘛？脑袋撞门框了？老大，走。子苏，什么事情连萨摩也要瞒着？啊，子苏姑娘，那个你跟老大有要事商量，我先回避一下。等等，子苏，三炮你都信不过，那也别信我了。我知道你中军重义，但是这件事情牵扯到整个上官家，你能不能答应我，知道之后先别禀报陛下？这需要酌情考量。若是叛军忤逆，绝不姑息。我信你，你可信我？不信你，我就不来了。吐蕃最近进贡了宝物，到了长安城，这事你知道吗？我听说了，不是你们上官府接待的吗？我们接待使者，贡品也暂时放在府中。我跟父亲为了确保安全，亲自取样了那批贡品，然后又重新封了起来。当天贡品名册已经上呈，宫中传令使者后天就要面圣。所以，到底出了什么问题？那天府中有人闯入，取走了那颗名贵的镶金猫眼石，换成了一颗普通的猫眼石。因为担心陛下会怪罪，所以我们只能低调行事。府上派人暗中调查了1天。也没有什么结果，那使者也吓得不轻。所以，你想让我帮你追回那颗镶金的猫眼石？啊，对了，那天府中闯入那人，我们府里的仆人都去追了，但都没有追到他。对方武功很高，还用这种暗器伤了人。这是猫眼石，这是贡品名册的副本。你确定原本写的是镶金猫眼石？怎么了？这上面写的就是猫眼石。金丝血之娟10匹。温泉双耳宝瓶1对，猫眼石1颗，这是镶金猫眼石啊！上官公平日也爱赏玩这些。啊，略知一二。宫中的猫眼石色泽以白和黄为主，这种赤色蚕丝的品种可是极难见到啊！老夫以为，
像这样的品种，只有天上有啊！没想到此生还能亲眼一见。甚好，甚好。此物据说是罕物，可我国上下也没懂鉴宝的人，国君还怕它品质太差，触怒唐皇呢。不必担心，这样品相的猫眼石一出，一定能是龙颜大悦的。怪不得呢！我听说吐蕃人眼里的稀罕物就是和我们的不同，给他们做一碗汤饼，他们吃的有滋有味的；可是给他们做一碗鲜美的菌汤呢，他们又不稀罕。他们这是一贯的不识货呀！客官，两位里边请。哎，四娘，你知不知道有哪个门派是用这个暗器的？那麻烦你帮我查一下，从前夜开始，长安地区及周边有没有什么人暗自出售镶金猫眼石？什么价？无价。不成。紫苏会来跟你结账。哎，四娘，你信不过我老大，你还信不过紫苏吗？这镶金的猫眼石吧，是稀罕物，只要有人出手，我第一时间就能收到消息。放心。但这件事事关重大，一定要低调去找，千万不要声张。只要价钱公道。掌柜的，哎，这不是吐蕃的2头乌猪肉，你还敢卖这么贵？不信你们自己查，怎么回事啊？这，好你个萨摩多罗！你是不是想问猪肉的事啊？我正想跟你解释呢。本来呢，我想替你试一下真伪，没想到呢，你太抠门了，每次就买那么一小点，我一口就吃没了。不过没关系啊，我现在已经研制出了新配方，用那个绿豆泡水，然后呢打磨沉淀之后呢，把那个绿豆抹在猪肉上，你猜怎么着？味道特别的好。不过绿豆钱是我自己垫付的，哎，不过没关系啊，咱俩这关系，绿豆钱就算了，哪怕你让我偷天换日，我也得硬着头皮去摘，不是吗？不过你听我说啊，这次的食客真的是嘴太刁了，原来这么多次都没有发生过这样的情况。不过没关系，我马上就去研制新配方，放心吧，等我好消息。我跟你，老大，快！万能的神呐！你们帮我把这个嘴炮带走吧。美好的一天又开始了，客官您休息的可好？好。不是，啊，怎么能挡我贵客到呢？啊？客官请。哦，对了，再帮我续3天房。好嘞。您今天出门大吉大利啊，事事成功，事事顺利。帮我贵客续3天房。我突然有点心疼他。你是要在这3天，把人家一辈子的积蓄给榨干呢？老天爷赏赐我的，天道酬勤。小萨，跟我去办。你老大呢？老大跟紫苏姑娘去办别的案子去了。是不是他们那个案子悬赏更高，拿的更多啊？走，算了吧，人家办的可是机密要案，就你。好。对了，我跟你说一声，现在那个泥人案件归我负责，你我的了。是吗？恭喜啊！该干嘛干嘛去吧。哎，不，我不带跟班的出门怎么能威风起来呢？跟你老大办能拿钱，跟你屁都拿不着。钱照付，表现好了有红包。走着。红包。有你啥事儿？少卿，这条路线就是那晚追小偷时候走的，往那边。那小偷就沿着墙一直往前来着。哎，怎么不走了？那天就追到这儿，就追丢了。李志，哎，老大，我们在办泥人案呢。
我们顺着那晚追小偷的路线才走到这儿的。事情就是这样了。你生气啦？这件事情我也不是有意瞒你，如果稍有差错，就是欺君之罪，所以不能莽撞行事啊。小撒，哎，差不多得了，别过分啊。萨摩，萨摩，啊！我想事情呢。人家跟你道歉呢。啊！你当我真生你气啊？我哪有那么小气啊？凉的。哎。老板，哎，来了。哎，你们家昨天你和你夫人喝酒的时候是用的这个茶杯吗？是啊，我们家不常喝酒，所以呢，家里边也没个像样的酒具，酒杯酒壶呢就用茶具来凑合了。告诉你，老实点儿，别逼炮哥动刑。敢抓你，就说明有证据，你最好自己坦白，争取宽大处理。我放心。你早说呀！要没有你这出，我不仅听完了，走路都走回家了。我想试试吗？我以为从结果推前面是没问题的，结果推来推去，哪条线也勾不到他身上啊！来，小撒，你来。首先呢，李治受到了我的启发，觉得这个吐蕃的猫眼石丢的不太寻常。你给了什么启发？还想不想听？还想不想回家？啊，好说。真正的小偷偷东西呢，是不会再想着拿其他东西顶上空缺的，只有内鬼作案才会如此。所以上官府的人和使者一行人都有作案的可能性。但在子苏和李治查看贡品名册副本时，发现名册上写的只是猫眼石，并没有说是镶金猫眼石，因此闯入者才没有大胆地制作外观相仿的赝品，而是拿了一颗普通的猫眼石顶替。加之上官府查验时，使者并没有确切地念出名册上的内容，于是嫌犯必然是亲眼见过名册具体内容的人。上官府方面只有子苏和其父见过名册，随后名册便被封好，上呈入宫。至于副本嘛，一直保存在使者处，没有旁人动过，直至事发。那这也没有嫌疑人呢？没错，这样想好像确实没有嫌疑人。但是长安城里最近还有一个吐蕃人出现，就是他啊。他是吐蕃人？你怎么知道？这位客官第一次来到我们凡舍的时候，我就知道他是吐蕃人。唐人吃饭或跪或盘腿，很少像他这样单腿外八。这种坐姿只有骑马打仗的军人为了省时省事，常年在马背上吃饭才会形成。唐人拴钱多用麻绳拴三花结，而你拴钱用皮绳打了吐蕃盛行的双扣结。掌柜的，这不是吐蕃两头猪肉。我常年用假猪肉蒙绳，从未穿帮。吐蕃的两头乌猪肉，普通人根本吃不出区别。
客人突然闹事，只能说明店里有吐蕃人跟他们说过，几条线索一连就知道你的身份了。好，就算是吐蕃人，那你也不能一口咬定他就是凶手啊。他衣服上有紫色泥点，指甲缝里也有。那晚失窃的2袋泥就是紫泥，长安城里只有那个泥贩在那边。按上官府家庭回忆的路线，飞贼正好是在泥贩家附近被跟丢的，所以我推测，那时你应该正好躲进了泥贩的屋里，后有追兵，你担心被抓到，便随手将猫眼石藏在了屋内做好的泥人里。第二天等你再回来取时，却发现泥人已经被卖掉了。二大娘啊，今儿个生意不错，我打好酒回来了啊！今天晚上咱们好好乐呵乐呵。于是他残忍地杀害了2个孩子，制造了泥友复活夺命的假象。这么做目的是让官府统一回收泥人，到时他只要潜入回收点，就可以高效的搜索，尽早寻回猫眼石。可不巧的是，他发现那些上缴的泥人里根本就没有他要找的。再帮我续3天房。好嘞。于是你就在我们凡社多订了3天的房间，是因为你想继续搜寻。怎么会找不到呢？因为他要的那只在双叶手里。这是我为了道歉送给双叶的泥人，但昨天双叶一直忙于和我们探案，所以忽略了官府的通告，没有及时的把这个泥人上缴。哇！紫苏，虽然我们看到是死了2个孩子，但实际上你却掳走了3个。你说什么？还有第3个？昨天有一位男子来到凡社找3炮，想托3炮帮忙寻找他丢失的孩子。其实，在紫苏刚跟我讲这个案子的时候，我就已经知道凶手是谁了。不过有一点我想了很久也没想明白，扛着2大袋陶土到处走，行动太不方便，所以他十有八九是把孩子掳到泥人商贩的仓库里，趁夜和泥裹尸。可是我好奇的是，如果发生这么大的动静，为什么泥人夫妇都完全没有察觉呢？直到那天紫苏你端给我一杯茶，凉的，我才彻底想明白，你一定是不知道我们中原有一个酒满茶半的讲究，意思是倒酒要倒满，而倒茶只需要倒一半。你把可以令商贩夫妇昏睡的过量吐蕃迷药下在了他们家的茶杯里，确实，这怎么会留下证据呢？这药原本应该是跟着茶水一起喝完就没了，可是这泥商呢，为了防止做泥人时扬起的灰土落入茶中，自制了一种带有杯盖的茶杯。当夜，泥商夫妇用茶杯饮酒，杯里的酒一满上，再盖上杯盖，那股混着异香的酒立马就沾到杯盖上。如果现在去搜一搜你的衣物，应该还能找到你剩的备用迷药吧？3炮。就算有这些迷药，你们也不一定治得了我的罪。我是吐蕃的将军，是我们君王派我来暗中保护贡品的，还不快给我松绑！你有豁免权？这什么意思啊？意思是，我们不能审讯他。他若能算是外国使节的话，就享有豁免权。若在陛下面前没有足够的铁证，他又拒不认罪的话，我们就放他走。反正你有豁免权，皇上又不在，就跟我们说说实话呗。确实是我国君王派我来的，目的就是为了追回这颗猫眼石。可是当我快马加鞭到了长安的时候，名册已经呈上去了。为了不惊动唐王，我才想到了调包计这个计划。为什么要追回那颗镶金猫眼石？你们有所不知，这颗镶金猫眼石上所镶嵌的乃是上古神兽玄武。玄武有长命百岁之意，本是极好的寓意。可使者出发后，有人提醒我们君王，唐王当年在玄武门弑兄一事，若拿他进贡，只怕会触怒唐王，所以才派我到此，无论如何也要把这个贡品追回。你说什么？所以你们就为了这么个不着边际的说辞，残忍的把那几个孩子给杀了吗？如果真的得罪了唐王，战火纷飞，我吐蕃百姓都要遭殃。
用3个孩子的命，换我整个吐蕃百姓安危。我想，这笔买卖还是值得的。所以说，3个孩子的性命在你看来就是笔买卖吗？你说话呀！四娘，等一下，我问你，白天被你掳走那个女童，还活着吗？你没有理由杀害她，所以那个女童她还活着，对不对？你都已经有豁免权了，为什么还要多捏一个筹码呢？官府有官府的规矩，我凡社有我凡社的规矩。官府审不了你，我四娘还审不了你吗？让你试试公孙四娘的私刑，你就该知道你有多珍贵了。等等，四娘。你是吐蕃的军人，而我是大唐的军人。既然这样，我们就以军人的方式来解决这件事。你若赢了我，我现在就放你走，一切的罪责由我自行承担。但如果你输了，你不但要马上告诉我孩童的下落，并且就地认罪。一言为定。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我无话可说。让他去。怎么找来的？不是你带我们来的吗？萨摩让我偷换了你的钱袋，装上细盐，底儿是漏的。你们。父亲，要将事情始末原原本本禀告陛下吗？你来设想，若然，结果会如何？往坏了想，免不了要受斥责。再者，不知皇上会不会怪罪吐蕃国君？怪罪我们倒是轻的。若是圣上真的施为于吐蕃，那一方百姓的日子可就真的难过了。那父亲预备如何？尊重吐蕃国君的意思，呈送普通猫眼石，将镶金猫眼石和罪犯的意识罪状一并交给吐蕃国君。至于罪犯本人嘛，找个理由交给大理寺
处决了。是。